小兰，这个车我不想要了，你可不可以帮我卖掉？为什么不想要了呀？油耗太高了吗？不是的，你看嘛，我发了一个朋友圈。恭喜李总喜提宝马一辆，没钱就不要学别人装，干嘛不买个5系或者3系？宝马1系送我都不要。你认识的都是一些什么朋友呀？你不要听他们胡说，自己开着舒服就可以了。行吧，今天有什么事吗？今天你和我一起去外面修车吧，开你的车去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应该就是前面那个车。咦，怎么有2个车啊？你好，刚刚是你打的电话吗？我没有打电话呀，你的车不是坏了吗？我的轮胎坏了，我换一个备胎就好了。那应该是前面那个车。你好，刚刚是你打的电话吗？是的，我的发动机有奇怪的声音。你帮我发动一下，我听一下是什么声音。听声音好像是前面皮带轮这一块传出来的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我听到这么大的声音，我就停下来不敢开了。这个可能是发电机、助力泵、空调泵传出来的声音。我先把皮带拆掉，如果不响了，那么问题就找到了。先把车顶起来，看看从下面好不好拆。小兰，我这个问题找到了吗？马上。师傅，你再去帮我发动一下。嗨，美女，你好，你的轮胎换好啦？换好了。我看你好熟悉，感觉在哪里见过你。兄弟，你这个词好土啊！我以前早就用过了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是那个网红修车的小阿兰，对不对？我不是网红，我就是一个修车的。我的车玻璃刮不干净，这个可以修吗？可以的，但是我现在没有时间。你先给他看吧，我这个车不着急。那你把车往前面开一点吧。你这个玻璃不是挺干净的吗？只要喷点水刮一下，玻璃就看不清楚了。这种情况我经常遇到，就是玻璃上有油膜。小兰，你那边好了吗？好了，来了来了，你再去帮我发动一下。现在没有声音了。声音确实没有了。现在每个皮带轮都用手转一下。这个没有声音，不是这个，就是这个声音。你这个是发电机坏了，用手转起来有一卡一卡的感觉。这个能确定吗？要不我拆下来把它打开看看吧。现在开始拆发电机，拆之前要先把电瓶断掉。你看，确实是这个东西坏了，里面的轴承都散了。你是要换这个，还是换一个总成？换一个轮的话没有质保，换一个总成的话质保1年。那就换一个总成吧。行，那我现在就去买一个。你还在这里啊？我都拉了一趟货回来了。你赶紧去补胎吧，等会儿你轮胎又没气了。现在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这个是我刚买的酷派，现在连年检都检不过，主要是排放污染检测不合格，还有就是灯光不合格。像这种问题，你们说该怎么办？昨天我把排气管拆下来，给它装了4个3元催化。其实这个车原来只有1个，但是我拆下来之后发现它原来这个是假的，这个地方被割开过，说明里面的芯被替换掉了。然后我就给它装了4个，希望这一次能检过。排气管装好之后，我就一直停在门口发动，发动差不多2个小时就自动熄火了，然后怎么打都打不着。现在我怀疑是没有汽油了，油表上显示有1格油，但是我不相信它这个表，因为正常打开钥匙，机油灯和发动机故障灯是会亮的，但是这个灯现在不会亮了，所以说这个表已经不值得相信了。当时买车的时候太心急了，没有注意到这个问题。现在给他把油管拆掉，看一下是不是真的没有汽油了。汽油有的，现在需要检查火花塞。发动。火花塞不点火。现在测量一下是不是点火线圈坏了，要先把电瓶拆掉。小兰，今天刘俊怎么还没有来上班呀？我不知道，要不你打电话问一下他。哎，使劲，我给他打个电话。现在检查一下点火线圈，插头拔掉都是有电的，说明就是点火线圈坏了。这个点火线圈需要发货，大概等2个小时就可以送到。小兰，刘俊他说他昨天给你焊排气管，眼睛不小心被电焊闪到了。那就让他休息2天吧。
那你休息2天吧。现在我把这个大灯翻新一下，等点火线圈来了，我就可以去年检了。先用刷子打磨光滑，然后用这个茶壶，这里面装的是修复液，通过插电加热，像水蒸气一样附在玻璃上就可以了。现在就和新的一样了，这是前后的对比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现在把新的点火线圈装上。找着了。现在我要开去年检了。这里就是专门做尾气检测的，必须检测过之后才能去检车站。检测结果出来了，不合格。看来装再多3元催化器都没有用，你们快帮我想想办法吧。现在回去看看刘俊师傅的眼睛怎么样了。看到他发来的视频，好心疼啊！咱们修理工多不容易。我是小兰，很羡慕我的朋友，他们开的都是大屏幕的车。今天我也要把我的面包车改成大屏幕。由于设计缺陷，一般这种车是不能装大屏导航的，但是今天我手里这个就可以实现。接上电视一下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高大上？现在我就把它装上，给你们看一下完整的效果。拆这个 CD 要先把这个框拆掉，再把插头拔掉，这样 CD 就可以出来了。这2个 CD 是一样大的，所以才能装进去。现在我们安装倒车摄像头，智能摄像头的线要从这里接到后面的车门，所以这根线比较长。蓝老板需要帮忙吗？能帮忙最好了。蓝老板，你天天拍视频记录修车，你的手机内存够用吗？够啊，我这个手机可是256G 的。我们现在把倒车线穿过去吧。把 A 柱盖板螺丝松掉，很轻松就拿出来了。密封条拆掉，摄像头的线要从这里穿过去，线一定要多塞进去一点，不然很容易掉出来。这个摄像头要装在后备箱的上面，现在我要用一根细铁丝把那个摄像头的线给拉出来。倒车影像上面的这2根线就接倒车灯上面就可以了。先从中间穿过去，这样会牢固一点。摄像头已经装好了，看一下刘俊装的怎么样了。现在把 CD 机装上就好了。现在来测试一下效果。我的大屏幕正在慢慢出来了。哇，挂一个倒档试一下。可以看到小刘了，记录仪也可以用了，就是这个显示器不怎么好，可能是价格太便宜了吧。导航试一下，导航开始，太完美了。以后我再也不羡慕别人的大屏导航了，因为我自己也有了。